有没有看过菜单上美食和饮料超越100多种类？Hello， 吃货小康有来找吃了。今天来带你们到这家超好吃的咖啡馆，从香脆的油条到经典的水果，真的让人回味无穷。再到让人食指大动的炒饭和奶油炸鸡，真的是绝配呀！牛油加咖椰烤面包，外酥内软，再配上一杯浓郁的咖啡，完美的早晨，环境温馨怀旧，感觉时间都慢下来了。这么棒的地方，赶快约上朋友一起来吧！